概是正月大概初五左右吧，因为我是就是年前，然后就农历29回的老家，回到老家以后呢，然后一天比一天严重，一天比一天严重，然后就出不去了。我老家在浙江衢州，因为毕竟我是捏泥人的，我捏了20多年的泥人了，所以我一直在想呀，能不能做点事情啊？刚开始捏了一个钟南山的，钟南山的捏出来了以后呢，然后呢发到这个抖音、快手上，那大家都说很好，然后呢，大家呼吁的最多的就是什么？小师傅，他说能不能帮我们做个韩红？韩红做出来以后，那对韩红的评价是非常高。很多的人的留言就是什么？如果韩红老师哪一天破产了，我们全国人民每一个人一个人捐1块钱，也不可能让韩红老师就是说啊失业，就是说破产啊。然后每一个人都是点赞。后来我又做了一个那个李兰娟院士对她的评价呢也都是非常高的，所以而且是完全是正面的，就是大家每一个人都是说，哎呀，他们都这么大年纪了啊，还在一线啊，就是说我们只要宅在家里，那就是为国家做贡献啊。刚开始的话，也就是自己觉得钟南山院士这么大年纪了，为了全国人民啊，首先他说出了一句真话，就是这个东西是会人传人的，对不对啊？那然后他冲到了一线去，因为他80多岁了，真的不容易。所以刚开始呢，我就很想给他做一个，然后呢，就大家的反响都很好，然后后续呢又陆续又做了几个。我做的还是比较快的，做一个的话可能1个小时左右吧。其实我刚开始呢，我只是说，从我个人来说，搞就是说表达我对，这就是说钟南山院士，就是说他的这种奉献的这种一种崇拜跟敬意啊，到后来呢，已经完全就是变成了，就是说全国人民的一种意愿，就是很多人就是说希望，就是说，哎呀，什么时候等我们这个疫情结束了以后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国家是不是能够给，就是钟南山院士啊、韩红啊或者李兰娟啊，在武汉应该给他们塑个像。说我只是说替全国人民表达了这么一个，就是说内心的一个期望。表达对成千上万的这种一线的医务工作者的一个，就是说一个敬意和感谢吧，因为他们真的是拿生命去冲，因为这个东西感染了以后，那是有可能会，就是说，对不对啊？会牺牲的，而且已经有牺牲了，这个是真的是很不容易的。看视频上澎湃，